中国电影在这几年正在迅猛的发展。在以前，票房排在前三的基本都是来自美国好莱坞的大片，而最近两三年这个态势已经全然改变。我们会发现，票房前三的已经牢牢地被咱自己的电影占领。下图是这两年来的电影票房前十排行。战狼二第 56.78 亿的票房雄踞榜首，红海行动以 36.49 亿的票房位居第二，唐人街探案二以 33.97 亿紧随其后。内地电影票房排行从上图我们也不难发现，排在第一第二位的都是以国家爱国为题材的电影。两部影片都展现了我们中国在世界舞台上有着越来越重要的地位，我们中国军人在世界维和方面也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，这都体现了我们祖国越来越强大，更是激起了国人的爱国之心、民族之心。红海行动照片大家都知道，战狼二是2017年上映的影片，至今票房都是遥遥领先，而红海行动无论是从影片方面还是好评方面都毫不逊色于战狼二，但票房依然被其甩了一条街。在今年7月份上映的《我不是药神》也被网友寄予很大的希望，虽然到目前为止以 30.69 亿的成绩杀入前五，但要想超过《战狼2》貌似也是困难重重，人们不禁会问，难道《战狼2》真的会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吗？《战狼2》图片这个没人能知道，但是接下来在8月10日上映的一出好戏应该是能够与战狼二一较高下的。这出好戏是由黄渤执导，黄渤、舒淇、王宝强、于和伟、张艺兴主演的一部喜剧类型电影。该影片主要讲述的是一群人的荒岛求生，在封闭荒岛里没有规则、没有阶级，同时也无财富的他们呈现出人性的面的故事。这部戏以喜剧的形式来讲述人性百态，有笑点更有人生知识点。一出好戏上映时间，从网友的态度来看，不少人都对这部戏非常看好。黄渤和于和伟的演技是公认的好，他们这演技派我想许多网友都是愿意买账的。而王宝强的傻点也是深得人心，虽没有盛世美颜，却有着一副天生讨喜的丑帅。舒淇女神的加入可以说是点睛之笔了，她可是男神的收割机，多少人心中的女神呀，相信大家对他也会有着非常大的期待。而张艺兴这位流量小王子自然会给这部戏增加了不少流量，所以不少网友都认为这出好戏具有超越战狼二的潜力。你怎么看？